虎弟呀、啊，要不你喝口水歇歇吧？没事儿，哥，我不渴。千年以后，发货了。老弟呀、啊，我这有肉干，你吃吗？哎呦，我不吃，我中午吃的可撑了。你别老打扰我行吗？我还在风雨中为你守候。嗯，受不了了，我让你唱，让你唱。你这个缺德的骨头，你嚼耳机子呢？你告不告干妈的？告谁我都不怕，可算能睡个安稳觉了。丽丽，帮我把零食拿过来。妈，你这不诚心气我呢吗？怎么了？我这几天牙疼，你看我这半边脸是不是有点肿？我看你是有点胖。你那嘴给我闭上。牙疼。